民数记4章21到33节记载了神对利未人革顺子孙和米拉利子孙的工作安排。他们不像哥辖子孙那样负责运送至圣之物，而是负责搬运帐幕的帐篷、柱子、板子、绳索等设备。表面上看来，他们的工作似乎没有那么神圣，但没有这些结构，圣幕根本无法建立。这段经文提醒我们，在神的国度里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角色，即使有些工作看起来不那么风光，却是不可或缺的。永杰站在舞台的角落，身上穿着黑色工作服，手里握着对讲机，额头上满是汗水。舞台上的灯光炫目，观众的尖叫声此起彼落，而他则是那个负责确保一切顺利进行的无名英雄。永杰是一名舞台工作人员，负责演唱会的灯光与布置设置。他的朋友们常问，为什么不去当歌手？你明明也很有才华。每次听到这样的问题，永杰只是笑笑，因为他知道自己真正的热情不是在台上发光，而是在幕后让一切顺利运行。有一天，永杰参与了一场国际巨星的演唱会，这场演出斥资数百万，全球直播，所有细节都必须精准无误。然而，在正式演出前1小时，负责调整灯光的同事突然生病，无法上场。负责人紧急找到永杰，你熟悉这个系统，能不能顶替他？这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如果表现出色，他的名字甚至可能被写入幕后团队名单，被更多人看见。永杰心跳加快，满脑子都是想象自己登上更高舞台的画面。但当他走进灯光控制室，看到密密麻麻的按钮与复杂的控制台，他的理智拉回了现实。这根本不是他的专业。如果我硬着头皮接手，万一搞砸了，整场演出都会出问题。永杰犹豫了。就在这时，他的老前辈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孩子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角色，这场秀的成功不是只靠台上的明星，而是靠台下所有人的努力。如果你离开你的岗位去做不擅长的事，谁来确保布景安全？谁来负责舞台的稳定性？永杰瞬间明白了，我还是专注在我的岗位吧。他告诉负责人，自己无法胜任灯光控制的工作，但会确保所有舞台设备运作顺畅。最后，团队紧急找到另一位专业人员来调整灯光，而永杰则全力确保舞台的稳定性，让整场演出毫无差错地进行。演出结束后，巨星对团队道谢时特别提到，感谢我们的幕后英雄，没有你们就没有这场完美的演出。永杰听了，心中涌出一股满足感。他终于明白，有时候真正的价值并不在于站上舞台，而是在于忠心完成自己的角色。
在民数记4章21到33节中，革顺子孙和米拉利子孙所承担的工作，并不像哥辖子孙抬运约柜那样光彩夺目。他们负责运送帐幕的布幔、柱子、绳索，这些东西看起来没那么重要，却是搭建圣幕不可或缺的部分。同样的，在我们的信仰旅程中，不是每个人都被呼召成为牧师、传道人，有些人是教会的招待，有些人负责引音，有些人默默祷告。这些看似微小的服事，却是神国运行的重要支柱。我们容易落入的错误是什么？羡慕别人的位置，而轻看自己的角色。有时我们可能会羡慕那些站在台上的人，却忽略了神在我们身上的独特托付，以为自己的贡献不重要。有些服事虽然不显眼，但没有这些细节，神的家就无法顺利运作。误以为舞台才代表价值，其实真正的价值不在于我们的位置，而在于我们是否忠心地完成神给我们的使命。愿我们都能在神所赐的岗位上忠心，因为在他的眼中，每一个角色都至关重要。